前面所说到的肾源，它的最重要的生理功能叫做产生尿液，而产生尿液经过三个作用而产生，一般我都习惯叫它自尿三步骤，或是自尿三作用，叫做过滤作用、再吸收作用跟分泌作用，就是过滤、再吸收及分泌。那它们的发生位置跟它们耗不耗能，我都写在文字上。那其中过滤作用是血压挤出来的，它不耗能。再吸收呢，很多是需要耗能，但是水分子是不用耗能的，而分泌作用都要耗能。好，这三个步骤会让你产生尿液，对不对？那到底怎么产生？文字看起来太复杂，我们由图说明会比较实在一点。好，这是我们课本上的附图，这个图在讲什么呢？自尿三部曲的概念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是入球小动脉进来，这是出球小动脉，所以我现在圈起来这一个就是第一套微血管，它就叫做丝球体，就是第一套微血管网。那因为你的血液有血压，我们闭锁式循环生物的血压还蛮高的，高血压就会把你血液中的小分子挤出来，所以这个作用叫过滤作用，会把小分子从血第一套微血管丝球体挤出进入胞室囊。那所谓的小分子有谁呢？大家其实你用删除法比较快，就是血液减掉血球，因为血球太大了，再减掉血浆蛋白，因为血浆蛋白是大分子蛋白，剩下的就是小分子，这叫删去法，血液减掉血球减掉血浆蛋白。那如果我不要删减法，我用列举法呢，小分子有水分子、盐，就是氯化钠、镁离子、钙离子、盐、无机盐类，还有葡萄糖等单糖、氨基酸等小分子，当然也有尿素、尿酸这些所谓的过多的含氮废物，尿素、尿酸等等等，很多只要是小分子就会被过滤出来，过滤出来就进入胞室囊，胞室囊就收集收集，就进入到禁区小管。那当你这个物质进入到这个胞室囊中啊，你要把它丢掉哦，里面有水啊，盐有无机盐、葡萄糖、氨基酸，这些都是好物啊，要把它拿回来。所以会经过一个动作叫再吸收作用，就是由肾小管中的滤液把你还要的物质吸回第二套微血管网。为什么是第二套微血管网？请各位注意一件事，如果你要进行物质的进或物质的出，进出血管只能透过微血管，像第一套微血管出透过过滤作用，第二套微血管如果你要吸收只能用微血管，出入球小动脉不能做物质的进出，静脉也不行，只有微血管网可以让物质进或出。所以这边我要进行再吸收作用的时候，就要由肾小管中的物质被吸到第二套微血管里面，如果你还要的话，就由微血管把物质带走。那如果除了这两个之外，其实差不多啦，经由过滤把小分子挤出来，那再把你要的拿走，剩下的就是你不要的，就要变成尿液丢掉。可是为了增加你排泄的效率，我们还有个作用叫分泌作用，把你不要的物质从第二套微血管主动运输打入肾小管中形成尿液。好，这个图简单的介绍，我先经由过滤作用形成滤液，在胞室囊跟肾小管中的滤液，要的东西再吸收回来，不要的东西由第二套微血管网分泌到管腔里面形成滤液，最后就变尿液。好，这个图很简单的介绍三部曲的过程，过滤、再吸收跟分泌作用。我们先来用下面这个图我画的，但是它复杂多了，来说明整个自尿过程，这个图十分重要。好，我们就开始说明。那为了表达清楚，我换个没有用的颜色，什么呢？橘色。好，其实整个尿液形成的过程你可以这样看哦，就是把你身体中的血液过滤后形成肾小管中的滤液，再把滤液中要的物质拿走，不要的物质丢进去，滤液就变成尿液。所以尿液形成过程是血液先过滤成滤液，滤液再形成尿液。 How do to it 如何造成这样的过程，我们来看过程啦。首先血液哦，从肾的小动脉进来到了入球小动脉，这时候的血液我画成这样子，上面这一排都是血液，这时候的血液中有大分子，这个大分子包含血球跟血浆蛋白，剩下的叫小分子，我画成荧光绿跟黑色。荧光绿就是有机养分你要的，黑色是你不要的，全部混在血里面嘛。好，接下来它到了丝球体，就是第一道微血管网，我写个唯一微血管网一号，这时候你靠血压把里面的小分子挤出来，所以小分子被挤到胞室囊中。好，那你看我的血是不是变少了？因为你血液中的血浆很多液体
被挤出来，挤进了包氏囊，形成这边的绿液。所以最下面这个黄色的液体就是你挤出来的绿液，过滤出来的绿液。好，你看挤出来之后，哦，我的绿液中没有大分子，只有小分子，不论是荧光绿还是黑色，因为大分子出不来，微血管的缝隙很小的，只能让小分子挤了出来。好，那给大家一个概念，因为大家会说啊，是不是挤光光了，我都没血了？不是，你的血浆中只有血浆哦，不管血球，血浆的20%，就是五分之一的体积被挤出来，所以你这边的绿液只有血浆的五分之一，而血浆占体血液的55%。那所以绿液是血液的多少？55%再乘以五分之一，不多。请注意，不可能全部挤完，挤完你的初球小动脉没血哦，然后第二套微血管没血哦，不可能啦。就有压力挤出来，小分子挤出来，大概就是血浆的20%，挤出来变成绿液，绿哇，里面有有机养分呢，这好东西耶，干嘛留在那里呢？干嘛丢到里面要丢掉吗？所以当这些绿液跑到了禁区小管的时候，你看这个蓝色箭头叫做再吸收，它是主动运输的，你把有机养分、你要的盐分、你要的水分全部吸回来，所以蓝色镜头就是再吸收，就是把有要的还要回收的东西拿回来。你还要回收的东西包含葡萄糖、氨基酸、水分、盐类等等，你还要拿回来。那其中禁区小管最重要，禁区小管有 70% 的回收物在这边吸收回来，所以禁区小管的再吸收很强，它把你要的物质全部吸回来，吸回来你要回收的物质当做100，这边就吸了 70%， 剩下的亨尔斯泰和园区小管才吸回剩下的 30%。 你不觉得这个概念其实很清晰吗？重要的东西赶快拿回来，不然会忘记拿回来。举例，假设你现在在打扫家里，结果你的手机啊掉到了垃圾桶里面，你会做什么事？赶快把它捡起来啊！等什么？你会说哎呀，反正晚上来倒垃圾，我现在不急着捡，晚上倒垃圾前再把它从垃圾桶拿起来就好啦。你会这样吗？不会吧，对不对？所以掉了啊，这好东西耶，再进去小管吸回来。好，那到亨尔斯泰原血管继续吸，那吸完之后剩下就是我不要的，所以你看下面的绿液中只剩黑色颗粒，因为荧光绿是我要的物质，在进去小管都吸完了。可是除了这样还不够，我们身体很贪心，我们要增加排泄的效率。你看这边，这两个箭头是往肾小管移动的，这叫分泌作用。分泌作用就是把第二套微血管还有一些要丢出去的物质，透过主动运输分泌到你的肾小管中的绿液中去形成尿液。而这个分泌的物质由谁呢？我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它分泌了药物、钾离子还有氢离子。肾脏的分泌作用主要把药物、钾离子、氢离子丢到绿液中，那其中氢离子是为了调节你体液的酸碱度，你身体过酸了，肾脏会分泌氢离子到尿液中，让你体液不要这么酸。好，那我们到这边为止，好啦，过滤完的绿液该回收的回收了，不要的也丢进去了，剩下这些绿液就是尿液。所以血液先过滤出绿液，绿液再回收跟分泌，剩下的叫尿液。血液先过滤成绿液，绿液再作用，再吸收跟分泌形成尿液。尿液就由肾水体滴入肾盂，进入输尿管，进入膀胱储存，差不多多了就尿道排出去，就拜拜，就把这些物质排掉了。好，最后增加各位的那个记忆性哦，就是到底肾小管的分泌作用是分泌什么对象？是有口诀的，我已经写出来啦，就是药、钾、氢，听过吗？药物、钾离子、氢离子，药、钾、氢，这是对子的上联，上联是药、钾、氢，下联是不钾塞，横批。分泌作用，我为了把药钾氢对出下联之后，让出了这个恶心巴拉的下联：药钾氢不钾塞，横批分泌作用。分泌作用就是药钾氢。好，以上是形成尿液的过程。